各位观众，跟我们买6.8寸萤幕，我们会把你相关软体都弄好，弄好之后让你能够直播。首先 ，SB Tester、SPTE、SPEEDTS， 这个一定要先买。这个就是关键，就是在你要做直播的时候，前面的一个测试动作。好，我们先做一下这个速度测试，选进去。不管它哈，再次测试，点一下。你先测一下你当下的频宽，要10枚，红色10，红10哦哈。现在80几，很够力。那待会要看的是，这是叫下载。你看东西，直播要看的是上传 upload 是红色的，红色的呢，哇。92啦，我说过你要连续测3次10 Mbps， 10就够了，连续3次你就可以顺利直播。好，顺利直播没问题，这边打开。那你要横的直的都可以，直的就拿直的，这样子就可以直的直播，横的就把它拿横的，横的就变成横的直播，好，字就会跟着对应过来。对，那这个直播一开始呢，我们从最头开始，脸书在外面先登录好，再选脸书，选好脸书之后呢，我们开始要优化它的画质。首先这边选进去设定，好，这样看得到哈。设定选进去之后，我们先把画质先弄起来哈。下面我这po脸书没有问题吧？720啊，然后30p， 然后画质一般画质先开始，等你熟的时候，等你用的熟的时候再往上开。好的，好，因为这个。一般画质是最流畅的，是，然后使用，再来这里打开，打开之后这里直播就变成同步录影了，录影在手机里面，就不用买录影机了，是，那再来就是我们的声音同步，这里有一个声音同步打开，这开一次就好了，不用再管它，只要开一次就可以了，是，好，这边按直播，我们先不公开，按建立就出去了。记得这边要打上你的标题。好，打上面。好，这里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紧接着要做下一件事情。好，这边先不公开建，这里只是准备。真正出去是这里按下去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麦克风准备要做进来哈。各位，6.8寸里头配最好是这个，不要再配错哈，就是这个是最好的，最好用的。然后。里头呢，包括了海绵、隔音海绵，还有袋子。强烈的建议你一次就把它装起来，好，有用的都装起来。是，这个是充电的，充电的。然后耳机它有监听的能力，各位观众这里直接可以监听，超爽的。然后我们这个比较特殊，各位看一下，这是2黑，二黑是给相机的，那3黑是给手机的。好，我们这样改过去之后，那么送到我们这个叫做收音孔。是。现在手机有收音孔的非常的少，要好好珍惜，不容易拿到。是。好，绿灯闪烁，来，再来，可以来听哦。这个麦克风也很适合大家，也适合你们。你现在是指向的，如果你需要一个指向的也可以。好，点进去。小鹿进来哦。好。好，点亮。那电池充电器拿过来，他第一次需要用那个充电器哈，先触发。第一次他需要用充电器触发，因为这个就是带电的东西哈，它现在就是会有一些些的安全限制，甚至于有的电全部都给你漏光光。好，带电，完全没电哈。好，那在这个情形之下呢，我们麦克风要进去的时候，就是注意几件事情，电要充饱，好，电充给它饱。他现在在教学。好，那麦克风来看一下，这是我自己的，那监听也接了，然后注意哦 ，Lightning 跟 Type C， 这里呢是 Lightning Type C 的手机用，这个是按苹果的手机用，好，它都相容的，好，这边接通它哈，接通它，但是它的配对方式好像是，A G 跟 B G 哈，这里是它自己一个套，我们这里是自己的一套。他们两边是互不相串的，那我们就把它移过来，这边把它进去，让他们搭起来，好，持续亮了，就是接了，按一下静音，按一下直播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确认声音哈，那这个画面各位看一下，忽明忽暗的有没有看到？忽明忽暗的没关系，我们就点一下我们要的曝光的位置，长按。就不会了，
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动作。你如果不做的话，手机因为自动曝光，它就会忽明忽暗。是。好，我们现在不讲话，没声音了，我看哦，完全没声音，没有声音。好，打开声音，来了，有声音。哦，那你北明红，那你call麦试一下。好，静音。确实没声音了。好，有声音跟没声音透过这样的方式就解决了。好，那我们的整套作业到这边完了之后呢，麻烦就到这边一个一个按。好，有玩棒球的人看到这画面会很高潮。两个棒球队的名字，全部都坐在里面。是是。好，然后字幕就选择这个 T， 就 title 就字幕，你可以选用各种字幕。回去的时候上厕所没事，当打电动一样，每一个都按过一次。按过一次就会了，这很简单。来，这里按下去，它就会出现直播对方的留言，哈，留过什么言都在荧幕出现。OK， 好，点掉。那这个呢，就是选择外面的相机，外面选相机再加进去的一个功能。那么如果你是有接外面相机才会用到这里，好，或者放影片，好，影片我们把它放进来，放一支影片进来。哎，余老师，你先等我一下，等一下回你电话哈，我现在正在忙。好，了解。好，影片就 play 进去，它也可以播影片进来。播影片进来的方式就是。你之前做过的影片可以透过这套软体呢把它呼叫出来。来，这边出现了，这有一个叫影片的部分。按一下。这里就是刚刚我们录的影片。那你如果有厂商的广告片都可以丢进来当播放使用。那这边按够就是正式直播出去了。好，以上这是最简便的，就是有关于这个 6.8 寸萤幕。那这个直播的时间多长呢？300分钟。哦，五个小时。好，五个小时怎么来？这边看好。滑下来。五个小时的直播，关键要这个要打开。叫做电池省电模式。要记好，这个一定要开。它就会省很多的电，是可以让你播300分钟。目前还没有看到人家播那么久的了，那讲到声音的通道都发炎了。好，那这个是刚刚的直播效果。不管颜色轮廓都很准确，绿衣服各方面都很准确。这个就是厉害的这个 6.8 寸萤幕。好，以上呢，这就是 6.8 寸萤幕在本身当作手机收音的时候呢的一个简易的一个运作模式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